事播报。郭德纲率领的德云社北美巡演获得了成功，如今又马不停蹄就和济南开始了一统相声的征程。事实证明，与主流相声格格不入的德云社发展的态势，越好主流相声越尴尬。姜昆的得力干将青曲社的苗阜终于站出来表达了他的不满。苗阜和王声做客孟美岐时表示，相声界是互相融合的平台，期待着更多的线上演员到各个社团表演相声。不是一个社团表演一种风格的相声，这种公开叫板德云社的做法非常具有新意。苗阜和王声反驳，相声是不分什么门派，大家共同维护相声的繁荣。主流相声从当初的排斥郭德纲到如今苗阜王声提出不能另立山头，这反映了主流相声奇特的思维，你不能比我好。当初遭到排挤是因为德云社还不够强大，如今怕另立山头，怕的已经是玩不过了。郭德纲对于相声界的这种现状十分了解，他说完就那么大，你吃的多了他吃的就少了，我也理解同行的这种怨气。所谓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，这种酸葡萄主义在相声界大行其道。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在男性持久力、勃起硬度等方面不满意，现在就加郭老师微信358163379，让郭老师帮助你持久坚挺，延时20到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增强夫妻性生活，28天彻底告别快男软男，做回自信的自己。记住微信358163379。和的平台期待着更多的相声演员到各个社团表演相声，不是一个社团表演一种风格的相声，这种公开叫板德云社的做法非常具有新意。苗阜和王声反驳，相声是不分什么门派，大家共同维护相声的繁荣。主流相声从当初的排斥郭德纲到如今苗阜王声提出不能另立山头，这反映上主流相声奇特的思维，你不能比我好。当初遭到排挤是因为德云社还不够强大，如今怕另立山头，怕的已经是玩不过了。郭德纲对于相声界的这种现状十分了解，他说挽救那么大，你吃的多了他吃的就少了，我也理解同行的这种怨气。所谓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，这种酸葡萄主义在相声界大行其道，当年主流相声喊出了大崩盘一点也不意外。